喂，我是吴继兴哈，现在是晚上啊7:17哈，今天是已经是3月7号哈，2011年，我现在是在台湾哈，台北市北投哈，我刚好准备要吃饭了哈，现在是晚上时候从银行下班了哈，我是在银行上班，你看现在银行啊这个。我那个银行啊，它的英文名字啊，都是挺中国的哈，就是而且是太平洋中国哈，所以他们是算起来大陆这波这个 ECFA 嘛哈，这两岸经贸合作协定啊，他们当然是受惠者了哈，所以说是当然银行还算过得去，所以我们当这个保全人员哈也好。我今天在黄昏的时候啊，比较没有什么事哈，在我那是没有什么事啊，我就看这本《台湾社会研究季刊》嘛哈，《台湾社会研究季刊》这本是79期嘛哈，这边有一篇文章比较短，所以先挑来看，就赵刚写的嘛哈，赵刚写他们这个，陈映真对保钓。可能提出的疑问嘛，哈、哦，就说保钓运动哈、哦，照陈映真赵刚讲起来哦，是不堪入目的哈、哦，就是他们，没有跟全世界这个70年代哈、哦，这个本地反封建了、啊，还有第三世界，全世界的运动哈、哦，有一个呼应了、啊，所以他认为这个运动哈、哦，是跟陈映真是不一样的哈、哦，而陈映真呢讲的东西哦，我们以前我也看了。在80年代，我都是大学的时候，当然我们是比保钓整整晚10年嘛，哈。但保钓阴影还在，像我的老师他们最讨厌左派嘛。为什么？那时候在台湾，他们混保钓的哈，他们不反左派哈，像刘大人他们是左派嘛，哈，不反左派啊是没有办法混嘛。对，但是就是说。我们这赵刚他们讲的东西，就赵刚他们说的东西，就是，文化重建哈、哦，在台湾就从70年代一直到2011年哈、哦，台湾文化重建有做一些事情啊，比如说现在，我在银行上班，我看20几岁的小伙子哈、哦，年轻小伙子啊，或者是，小姐哈、哦，他们国语讲得非常好哈、哦，而且思想很灵活，这就是文化建构上面的益处啊哈。哦而且不会瞧不起粗人啊，像我们上班地区，像北投地区啊，很多他们不识字的哈、啊，老阿公啊，老阿嬷的哈、啊，我们也可以跟他说，像我这个外省第二代，啊，我们当保全，我们也可以跟他说一下古老语哈、啊，然后跟人家老板也知道怎么打交道。这在我高中的时候是无法想象的哈、啊，在我大学的时候是我老朋友哈、啊，沈宏文，他会带我去。吃路边摊嘛，我们以前在台大那边就是卧龙街那边吃路边摊，然后我们看赵刚他们呢，那赵刚我看过好几次哈，赵刚长得很英俊哈，潇洒，然后赵刚他们算是在东海窝着嘛，东海我也去过哈，但我以前有个朋友在东海，1980年代我们去过那边嘛。像这个感叹他1990年代的年轻人就是夺权，我们是1990年代在社会1990年刚在社会冒出一个头啊，跟一个韩国学生就是好死不死就是89年就60天安门嘛啊，60天安门以后你搞左派的在台湾是挨揍的嘛啊，所以陈映真他们算在真正东西哦就没有那么大吸引力。但陈映真写的好不好呢？陈映真写山路，那时候我读大学的时候，他们就叫我在山里面绕来绕去嘛，就是你左派要不要放弃左派立场啊？哈、哦，这个问题。但那时候我们考虑到就是说，亲美派那时候得势就是天安门哈、哦，我们没有办法跟年轻的学生、年轻的弟弟妹妹们交代啊、哦，主要不是说是什么了不起的事情，但我们是知道那是思想落差啊、哦，还有文化落差哈。哦在中国他一下急奏民主化的时候他必须要有选择嘛他选择现代化呢就是选择像邓小平的路呢他就是中国来一番大革等于是大的一个现代化运动嘛他代价就是
政治没有办法现代化，就拖死狗的一批哦，全部都被杀光了嘛，哈，就是说我有这件事，人文思想慢慢来的哈，像赵刚他们在台湾啊，或者钱伟强他们在台湾慢慢来混个三四十年啊，已经到六十岁了哈，就知道说大陆没有那个条件给他们年轻人混混嘛哈，但是现在大陆学者可能现在有的有点办法，放过洋留过洋回到中国大陆在大学教书啊，或者是像去年啊那个刘先生嘛，好一下忘记叫什么名字哈，刘先生哈，他得了诺贝尔和平奖嘛哈，但在气势上是中国知识分子，是因为整体国力受到世界注目的关系哈，因为其他小国家如果这样一掀哈就垮了哈，所以中国还有刘晓波，哎对刘晓波这样子哈，但对他们那个年代的知识分子六七十岁哈，刘晓波得奖是他们很大的鼓舞啊，而且是认同中国文化的人哈，你不要说他们混一辈子这个台湾社会研究期刊哈，他们还认识刘晓波哎，还帮刘晓波出版书哎，跟刘晓波有过一点交情的人哈，他们就在台湾长大读知识分子，对他们来讲是一生很大震撼。那高行健虽然被他们批，因为他文学读得多啊，他们把高行健批得要命哈，在台湾哈批高行健的人很多，一个是从右派台独的啊，有的是从中国左派哈，中国民主自由派的立场来批高行健嘛哈。那当然就是说搞本土搞到最后面哈，台湾就变成只有台独跟亲美派了哈，他们这些同左的人看不到东西了哈，或者说这本书里面说，那左派都被吃光光了哈。其实这个东西哈，被自己新自由主义吃光了，这个问题很大。那我们要讲到就是，台湾长期都是亲美政权嘛。但劳工哦东西哈，你看像台湾有一个苦劳网，马总统要帮忙他都不愿意，被收编嘛，那被收编怕了。被民党整过，又被国民党整过哈，所以搞左派这个劳工运动的人哦，会怕。像我自己被人家耗过哈，我就知道这个你要搞左派知识分子运动或搞社会主义运动，在台湾是很难啊，很难。那就大家已经能够混就好了，像在台湾混得好啊哈，跟中国关系密啊哈，这两岸饭吃的好啊，比美国日本还吃香啊哈。但是人家看我们脸色啊，不是我们看人家脸色嘛，所以现在是时代不一样了哈。那当然他们想问题，就像我们在讲那个茉莉花革命，茉莉花革命的问题，大家可以弄啊，没有台湾香港帮他弄嘛，我这一大堆没事干，快三组玩两下子，大家就不想玩了，为什么？会无聊啊哈，你一下子一大堆人跑在一起去搞一个茉莉花革命，在中正纪念堂喊一喊哈，或在凯达格兰大道喊一喊，或者是在香港啊维多利亚港绕一圈也没什么东西嘛哈、哦。大陆他们可以说，像我现在看大陆土豆社啊，他们是可以说话，他们不能讲茉莉花革命的东西啊，就可以演一些生活小剧本啊哈、哦、说话说的挺溜的，就这样子。但台湾这批这个搞台社的人哈、哦、年龄现在也快到六七十岁啊，青黄不接。因为就是这个八九六四运动的问题，还有世界哈、哦、那个共产主义啊、哦，就是苏东坡嘛哈、哦，这个问题大概他们碰的哈、哦，是从另外面向去想啊，他们就能够支持群众运动，他们对这个方面东西哈、哦，大家就算了，因为台湾的左派哈、哦、是被打压的，从来没有当执政党过，所以这方面问题我想赵刚心情哦，我了解。我看到赵刚好多次了嘛哈，他们都始终都不是当权派，但他们跟小马哥哦关系还搞得不错哈、哦，他们这些有些家伙还可能是小马哥幕僚，而且是正人君子型的嘛哈、哦，当人家会喜欢啦、啊，喜欢这种，憨气的知识分子嘛哈、哦。我是吴继兴，我现在准备吃饭了哈、哦，我今天菜色还不错，你看你那么大片的豆腐嘛哈。哦看，薄啊也多。看，我觉得菜色还算不错，还有豆腐干呢，还有这个是太原做的哈，太原做的这个，这叫什么东西？这叫什么东西？现在想不起来这叫什么东西哈。
一吃一吃，还有豆腐，这是我自己煮的嘛，哈，可以吃一吃饭，哈，没有关系。看赵康写这个陈映真，这些小说我们看过一些，然后没有看那么多，觉得写的蛮有趣，蛮好的哈，蛮好的。所以陈映真还算帮我一个大忙，我对韩国学运动史哦，对韩国学运不太了解，或者是陈映真他们去韩国去，那个弄一下哈，去那个那时候是陈映真在搞那个什么杂志，我那时候有买来看嘛哈，我刚好当兵退伍那段时间都在看那个。陈映真的那本杂志叫什么名字哈？对，一下又记不起来叫什么名字。对，那赵刚他们读的很细啊，赵刚他们读的很细，哈、哦，就是陈真可能一生哈、哦、跟读者沟通最深的就是他弄的那个杂志嘛，哈、哦，这叫什么杂志？一下忘了。那时候对我有影响，因为在这个时代，杂志是。当编辑的时候编韩国学运动史基本上面我从那本陈映真编杂志里面取得很多的灵感跟思维去处理这个韩国学运动，我觉得是对的，它是韩国主流运动，谢谢。